面那首歌曲呢是一首我唱起的歌曲，同样的也是一首恰恰的新歌。来，我们老大在哪里？老大刚才要听恰恰的歌啊，他说我唱恰恰歌他要跳恰恰啊，哎，跑到哪里去了？不见了哈。来，这首小雨伞送给我们所有现场的朋友们，一首比较恰恰曲风的歌曲。我们再次的欢迎我们的漂亮舞蹈员出场好不好？谢谢，小雨伞送给大家， Thank you。像一次小雨伞，永远陪在我身旁，有你来陪着我，永远不孤单，感情永远不会散。你是我的小雨伞，每天陪在我身旁，生命中有了你，感觉好温暖，一辈子和你作伴。小雨伞呀小雨伞，藏着多少的情感，无论你在哪里，永远不分离，心手相连在一起。小雨伞呀小雨伞，感谢有你来作伴，无论是刮着风还是下着雨，生命总不能没有你。恰恰，你像一只小雨伞，永远陪在我身旁，有你来陪着我，永远不孤单，感情永远不会散。老大，你是我的小雨伞，每天陪在我身旁，生命中有了你，感觉好温暖，一辈子和你作伴。小雨伞呀小雨伞，藏着多少的情感，无论你在哪里，永远不分离，心手相连在一起。小雨伞呀小雨伞，感谢有你来作伴，无论是刮着风还是下着雨，生命总不能没有你。小雨伞呀小雨伞，感谢有你来作伴，无论是刮着风还是下着雨，生命总不能没有你。无论你在哪里，永远不分离，心手相连在一起。谢谢小雨伞，小雨伞送给大家，谢谢。这首歌听起来真的是很舒服哈。这首歌曲原本是一个福建歌，我相信大家都听过。你看，看到小雨伞，你看，跟我关系偌大，你知不知？是吗？对不对？是啊，你不知道、喔、不好意思，我不知道。郑重为您介绍一下，有看过《十二莲花》吗？有。有没有看过小飞侠？小飞侠啊，嗯，有看到小时候的小飞侠吗？啊，有。有看到长大的小飞侠吗？有。啊，就是我本人。啊，那个是你啊？啊，不一样吗？看电影比较丑，对不对？真人比较好，本人比较帅，对不对？对对对。我也是这么觉得的。嘿好。在这里大家来报告，因为听了这条歌我感觉不太像。哇，那时候在拍这个十二莲花的时候感觉就不一样，因为这首歌又是主题曲，所以你唱起来这个味道又特别好。是，谢谢你，谢谢。那也希望大家可以支持这个丽婷的这个专辑哈。好，所以呢现在我们就马上来请呢我们的刘丽婷小姐要带来我们她的这个个人今天晚上的我们的最后一首歌曲。对，这一首歌曲呢，因为刚才到现在我都唱一些比华语歌为主哈。是，现在呢我就是要让她换换口味一下。我知道新加坡很多人都喜欢听 Hokkien 歌，是，那我就特别的选了一连串的这福建歌，大家都会唱的非常经典的福建歌。好，那也希望呢我们今天晚上我们所有在场的嘉宾哦，那你这里跟那些
感謝我們的神恩，希望我們大家的神恩，我們的眾神的保庇，我們大家子子孫孫代代出到好主地，家裡的媳婦都會高興，多賺錢賺很多，感謝。馬上來帶來這個最後一首歌曲，希望我們在場的朋友如果聽到會唱的話，希望能夠聽到跟一起唱這首《淡薄人》，掌聲歡迎我們的劉麗婷小姐的演唱。所以我們在場的朋友們，這首一連串的一首福建歌來《淡薄人》，謝謝。再次的非常的感谢我们今天晚上的主办当局，感谢我们的 Everbee， 感谢我们的心脏们老师，还有感谢我们音响老师、灯光老师，还有所有在场的观众朋友们，谢谢你们大家 ，Thank you。淡薄人，所有们在场的朋友们，各位小朋友，谢谢你们的掌声在哪里？让我再次听听你们热情的掌声，好不好？感谢 ，Thank you。就是因爱一人，嘴唇嘴皮抹红红，来到小弟小妹的戏场，等君一回航，忙啊忙啊等啊等，等不是卖出你。风烧我四戆人，海鸟笑我空荡。感谢，谢谢你的红包，感谢你的红包。这首《浪子的心情》送给我们所有现场朋友们，各位朋友，让我们一起来吧。老大，《浪子的心情》。浪子的心情，亲像天亮闪时的流星。浪子的运命，亲像高点高下的天地。我嘛是了解时代的意义，大声点来！我嘛是了解。乞讨无聊时，我嘛是想欲好好来过日子。我嘛是想欲，我嘛是想欲用心来做起。谁人安慰，谁人来安慰，阮心内的稀微。谢谢你们跟我一起来。最后一首歌曲送给我们在场的朋友们，各位朋友，让我们一起来爱拼才会赢，感谢，谢谢。爱拼才会赢，一时是真免怨叹，大声的梦，一时落魄免胆寒，哪通失去无魂有体，亲手在操劳。人生可比是海上的波浪，有时起，有时落。好运、歹运，总卖照起干来拼。三分天注定，七分靠打拼，乖朋友。爱拼才会赢，爱拼才会赢。谢谢，好，感谢 ，Thank you。唱完了这首歌之后，我们的老大有个要求哈，说我们今天晚上爱喝桃喝味。麗婷会唱明天会更好吗？这个可以，可以哈。那我们就把这首唱这首歌曲，再来结束我们今天晚上所有的节目。老师，老师可以吗？老师，啊，可以哈。我们用那个 techno 的好不好？techno
等到的，明天会更好。等到的比较爽一点哈。那也是要谢谢我们的老大，也要谢谢大家今天的支持哈。那么最后一首我们要求的这首歌曲，大家欣赏。明天会更好，祝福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和恁大家发大财，感谢。明天会更好。小心深邃的心灵，慢慢张开你的眼睛，看看忙碌的世界是否依然孤独地转个不停。谢谢。春风不解风情，吹动少年的心，让昨日脸上的泪痕随记忆风干了。抬头寻找天空的翅膀，候鸟出现它的印记，带来远处的饥荒，无情的战火依然存在的消息。雨伞白石飘零，燃烧少年的心，是真心融化成音符，倾诉遥远的祝福。来，一起唱，唱出你的热情，伸出你双手，让我拥抱着你的梦，让我拥有你真心的脸孔。后面的朋友，让我们的笑容充满着青春与骄傲，让我们期待明天会更好。风云俊舞台秀在这里呈现了这么精彩的歌台之夜，那也谢谢大家的莅临，谢谢大家的支持，也谢谢大家的鼓励，以及我们的心脏猛大乐队美声舞台灯光音响，祝福大家平安快乐，有个美好美丽的夜晚，我们下一次见，谢谢，明天会更好。寻找天空的翅膀，候鸟出现它的印记，带来远处的饥荒，无情的战火依然存在的消息。雨伞白雪飘零，燃烧少年的心，是真心融化的音符，庆祝遥远的祝福。唱出你的热情，伸出你双手，让我拥抱着你的梦，让我拥有你真心的脸孔，让我们的笑容充满着青春的骄傲。谢谢。让我们期待明天会更好。唱出你的热情，伸出你双手，让我拥抱着你的梦，让我拥有你真心的面孔，真心的脸孔，让我们的笑容充满着青春的骄傲，为我们期待明天会更好。Thank you， 拜拜，祝大家平安快乐，谢谢我们的刘丽萍小姐，谢谢我们浩哥，谢谢，谢谢新策猛大乐队，不要忘记了，我们在12月15号、16号将有一场大型的歌台，那么呢，也邀请到我们的全球闽南语冠军于燕山小姐，以及我们的亚洲歌王刘嘉颖先生，以及周慧敏小姐，也希望大家呢，不要忘记了12月15号、16号，拜拜。